每日一式，轻松教你学会太游龙拳。今天咱们要学习的是第6式送鸟上林。好，首先我们回到咱们上一式的金鸡斗蟒。左臂前摆，右臂后摆，屈膝，右手从腰间旋出，左手往后拉，右手往前送，眼随右手走，右手呈单捧掌，送鸟上林。关注我，用传统智慧练就当代